三角形的面积是长方形的面积的一半，长方形的周长是长加宽刮弧乘以二，二分之一等于零点五，四分之一等于零点二五，四分之三等于零点七五，八分之一等于零点一二五，八分之三等于零点三七五，八分之五等于零点六二五。好，来第二位。Yes。三角形的面积是长方形面积的一半，长方形的周长是长加宽括号乘以二，二分之一等于零点五，四分之一等于零点二五，四分之三等于零点七五，八分之一等于零点一二五，八分之三等于零点三七五，八分之五等于零点六二五。三角形面积是长方形面积的一半，长方形的周长是长加宽括弧乘以二，二分之一是零点五，四分之一是零点二，四分之三是零点七五，八分之一是零点一二五，八分之三是零点三七五，八分之五是零点六二。耶，唯独唯独。三角形面积是长方形面积的一半，长方形的周长是长加宽括弧乘以二，二分之一等于零点五，四分之一等于零点二五，四分之三等于零点七五，八分之一等于零点一二五，八分之三等于零点三七五，八分之五等于零点六二五。哦，好棒，好棒。三角形面积是长方形面积一半，长方形的周长是长方形的周长是长加宽刮弧乘以二，二分之一等于零点五，四分之一等于零点二五，四分之三等于零点七五，八分之一等于零点一二五，八分之三等于零点三七五，八分之五等于零点六二五。三角形的面积是长方形的面积一半，长方形的周长是长加宽刮弧乘以二，二分之一等于零点五，四分之一等于零点二五，四分之三等于零点七五，八分之一等于零点一二五，八分之三等于零点三七五，八分之五等于零点六二。三角形的面积是长方形面积的一半，长方形的周长是长加宽括号乘以二，二分之一等于零点五，四分之一等于零点二五，四分之三等于零点七五，八分之一等于零点一二五，八分之三等于零点三七五，八分之五等于零点六二五。